Hello，兄弟们，你们好啊！今天咱们来修一张公版的 RX6800XT 显卡啊。这张显卡的话，根据客户描述讲是开机黑屏不显示啊。咱们看一下具体是什么情况啊？这边标贴的话我还没有拆啊，看样子应该是看着像是原厂标贴啊，6800XT 啊，公版的。老规矩的啊，咱们还是要量一下这个外接供电啊，有没有什么短路异常的啊？12伏467、69正常。3.3伏420没问题，没问题。821，然后看一下这边400多没问题，400多没问题啊，看来是组织没有异常的。咱们直接上机看一下故障啊。咱们开机看一下故障哈，开机。现在开机了，风扇正常转，咱们看诊断码，哎，他说好像没有 B2 啊，直接99跳过去了，第6。屏幕没有亮啊，太快了，咱们再重新看一遍，关机。我没看错的话，应该是没有 B2，看一下。果然没有 B2。这种情况按照我们这个诊断码来讲的话，多数都是 BIOS 方面的问题啊。咱们拆来看一下吧，这个必须要拆了啊。还是没亮的啊。刚刚我们说那个刚刚没有 B2啊，可能是因为 BIOS 方面的问题啊。可能是 BIOS 程序本身、BIOS 芯片或者 BIOS 电路，或者是核心内部 BIOS 模块有问题啊。这个咱们一个一个排除啊。OK， 咱们再用准键版同样电来看一下啊。整版的话没什么问题啊，没有短路的。咱们用这个烧录器啊，烧录夹给它 BIOS 夹一下，然后咱们用软件再烧录一下啊。现在的话，这个 BIOS 芯片啊，咱们已经识别到了啊。如果这个芯片能读取、能写入的话，看来这个芯片本身啊，可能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已经读取到了，咱们打开一下。咱们先保存一下吧，把原本的 BIOS 保存一下，以防万一啊。咱们点击保存 ，OK， 咱们再刷写。这样的话，咱们换个什么 BIOS 呢？换一个，咱们看一下啊，我这边也有公版的680，咱们刷一个正常公版的吧，这也是公版的啊，咱们随便刷一个，说这个1007写入，看能不能正常写入啊。OK， 写入也没问题啊，看来这个芯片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咱们再开机试一试啊，把 BIOS 已经刷好了，咱们再开机啊，再看一下有没有 B2。还是一样的啊，说明这个 BIOS 不行啊。咱们尝试一下其他 BIOS， 如果这个 BIOS 还不行的话，咱们 BIOS 不行的话，咱们排除一下周边的电路啊。这个我刷了7、8个 BIOS 啊，从公版的刷到华硕的，刷到这个迅景的、汉讯的、蓝宝石的都不行啊。我估计应该不是 BIOS 文件问题了，但这个 BIOS 芯片的话，感觉能读能写，应该也没问题的。我还是给它换了吧啊，这个原本的芯片被我拆掉了，然后换的话，咱们顺便的量一下阻值吧，因为它这个 BIOS 啊，很多角都是通核心的，咱们量一下阻值有没有异常的。400多，这个是3.3伏，414，这个接地404，看下这边啊，378，这两个都是通核心的，应该也组织也正常啊，基本都是对等的，应该也没问题。再来看一下。这个对应着第二角，这有3个点，兄弟们，这有3个点。在这里，在什么地方？在这里，376，应该也没问题啊。这3个直接跟核心通讯的。第二角423都有值的啊，没有什么组织异常的。咱们换个 BIOS 芯片啊，换个 BIOS 芯片。最后的话实在没办法了，整版供电齐全，BIOS 程序啊、芯片啊都混过了啊，组织的话也都正常。这样的话，咱们只有最后一步了啊，咱们加上核心试一试，动下核心啊，看是不是最后的核心问题啊。OK， 咱们最后一步了，动完核心以后，咱们最后一试啊，行的话就行，不行的话我也实在没招了。
该排除的我都排除掉了，只剩下核心了啊。咱们开机，转接板开机，看有没有 B2 了啊。哎，兄弟们 ，B2 出来了，99，OK， 成功点亮。哎呀，搞了半天啊，经过一大堆的排除测试啊，最后还是核心问题啊，已经成功点亮了啊。咱们把这个清理一下，然后装散热器跑测试啊。